你乖乖，什么事儿啊？什么事儿啊？送我呗。啊，好好的。送我。那不送你，不送你。送。我也好想要。你给我讲讲这回来香港检查卫生没有啊？检查，不然还行。比吉林好，比吉林不好？差不多。差不多呀。有人乱扔垃圾吗？没有。没有啊。哎呀，这香港的夜景啊，挺美呀，对不？挺美的。有人说你像星星的你不？啊，有人说他像蜡笔小新，我才不像蜡笔小新，看你不像蜡笔小新。你长得像蜡笔小新那狗小白。我是什么狗？雨栽的也总要回家，美丽是的雪，甩干的头发轻松的步伐，轻松的步伐。青春冲刷，力量无限放大，我们被小事打扰，被现实